我就在跟汉一陈老板那边讨论说，是不是去看一下那个日本的整体浴室到底怎么做的？现在有查哦，他要就是整个进口，没有在部分进口的。我们之前甚至还讨论说，是不是可以只做地板就好哦，没有浴缸的那种浴室，我的地板整个用整体浴室，我就觉得好很多了，因为它那个不是整个地板，它会往上翘大概10公分左右哦，都是弧形的，装水用的壳的意思。我只要那个东西哦，我整间浴室的防水我就觉得好一半以上，那就没有啊，就要整体进这个卫浴，然后那个整体进的卫浴哦，目前台湾的问题在你要去做这种整间浴室，那个价格跟请泥做来重做厕所目前是差不多的，所以推广也不算有起来。可是啊，我有看到一个优势，它快啊，非常的快啊。泥做一间3房2厅2间厕所这样子做完，你看他跟你报多久的时间？半个月吧。他要试水，他要干嘛？然后一道工序一道工序来，而且只有泥做的部分，你要水电，你要配电配管等等有的没的。然后整间房间哦都泥沙灰尘等等，因为它沙子土就是要运到那边啊。可是日本的整体浴室哦，现在价钱哦是略贵于泥做师傅，可它快啊，它多快？它可以2天3天3房2厅就装完了，然后也干干净净的，因为它也没干嘛，它就是进去然后把这些东西都组装好，那就这样了。未来整体浴室应该会是强烈的需求，不然现在泥做师傅缺工缺成这样。6大浴室装潢雷区：黑瓷砖、水晶吊灯、壁挂马桶都不要做哦，别让维修地狱找上门。先说结论，浴室装潢很不好处理，真的很不好处理，而且你一做错就很难改。如果没有经验的话，那个浴室哦，我一律建议就是要找专业的设计师来帮你处理，你不要那边有一天想到然后那边自干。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讲了南韩超夸张的限贷令来了，如果你还没看的话，可以看一下。那今天我来跟你讨论哦，浴室不要去做的装潢哦，这是来讲浴室装潢的雷。那一样，我是问汉一陈老板的哦，那你骗我，就会看到我在介绍他，他是很专业，他就经验多了。我本来想说，我已经做了那么多浴室，然后 YouTube 的影片哦，这个该看的也要看过了，结果他还是讲出很多我没有想到的事情哦，蛮厉害的。就是有经验的。我先讲几个哦，你应该很常听到。第一点，不要用黑色台面或瓷砖哦。黑色台面或瓷砖好看是好看，但是台湾的自来水，你翡翠水库也一样，就是会有水垢。更遑论我这里是高雄的哦，所以你用黑色瓷砖的话，就会出现这张照片，这样一块一块白白的。这不止瓷砖哦，现在有流行啊，就是用那个黑色的水五金，就是你的什么莲蓬头啊那些东西黑色一样卡水垢。那你要它不出现，那就是每天洗完以后都要去刮，而且要刮干干净净哦，才不会残留，一残留就会有，那个超快的呢。高雄的水哦，那每天哦，每一次洗完澡你都要刮这你受得了吗？你会说为了漂亮干净的浴室我受得了，你1个礼拜之后你就不刮了哦，都是这样的。还有一个处理方式哦，就是去做所谓的镀膜，不是手机贴膜，是家具镀膜哦。我以前有一个客户做这个。那就是在瓷砖上面再做一层保护漆呀。那价格什么的我们先不讨论，镀膜是这样哦，你镀上去可以让这个水垢比较难附着，但你要想哦，浴室的环境哦，大概是全屋最恶劣的地方。你洗澡放水，一开始是冷水，然后瓦斯开始烧变热水哦，快速的冷热交替，或是说你莲蓬头先放，把水放热以后，你地板的那个瓷砖哦，冬天都是冰的呢。算了，这个我等一下再说。总之就是快速的冷热交替，这就算了哦。那接下来是出现什么沐浴乳这些哦，碱性的溶剂在那边冲，也就是说那个镀膜消耗的速度会快很多，所以就很麻烦。第二个是用一些水晶吊灯或是装饰画，有啊，有的干湿分离有做到位，它会摆一些装饰画哦，像这样，你是不是在很多什么美剧啊，Netflix 的美剧或者美国电影里头，你都会看到这种。我跟你说，台湾最好不要这样弄。人家都是摆拍啊，怎么好看就怎么摆。那你要用在你家浴室有点麻烦。就算你是做干湿分离的，那你湿区的水汽还是会跑出来，然后水汽凝结在你的水晶灯上，留下一层水痕污垢，就是它看起来久了就雾雾的就不好看。那装饰画就很容易出包啦就纸嘛，很容易泛黄或是怎么样。然后画框木头做的，潮湿发霉又跑出来了。
最后你想说啊，怎么你浴室明明就有通风，怎么总是有那个霉味哦？很容易是那个门框哦，或是那个装饰画框搞的。那再来你要知道有哪些好看但不实用的装潢哦。接着我们讲说哪些装潢是看起来很漂亮，那其实不是很实用哦。就你看很多网红网美开箱的时候，你都觉得哇好潮哦，好棒哦，我也想要。可是入住1年2年以后，你就会看他来拍一集什么最雷装潢，重来的话我绝对不会做哦这类的影片。首先第一个大理石浴室装潢，这个贵是一回事哦，黑色的大理石哦，前面就讲了黑色会碰到水垢问题哦，那它还有另外的 bug， 就是那个大理石哦，真石材很怕去摸到一些清洁剂，例如说你看这张照片哦，被清洁剂喷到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当然我也知道说大理石要怎样，要保养啊，要镀膜要干嘛的哦，但是就你要去跟他赌这个干什么哦？你要不小心就清洁剂就打翻了，还是什么小孩子不小心就拿去喷了，哎，那你能怎么办？镀膜刚完成的时候保护力最强是没错，但是浴室哦，它会让它的镀膜很快的就要再更新一次。你们3不5时为了好看，然后家里常常有人进来镀膜，那不是很奇怪的事情？那它另外的一件状况就是大理石浴室要好看要什么？要有大面积的自然光，就是你阳光外面大面积打进来，那个大理石才会看起来漂亮。那如果没有的话，哎，这个没开灯或是灯比较暗的情况之下长这样，那你看一下，哎，这 AI 模拟的啦，实际上不会那么夸张，但是你知道我要表达的是灰灰暗暗的哦，就变成这样子的空间，这真的有在漂亮吗？现在很多预售屋厕所怎么样就没有开窗啊，就算有开也是很鸟的位置啊。你真的要好看的话，要像这种哦，这么大一片的窗户，阳光洒进来哦，你的浴缸看起来才会高级，才会好看。也就是说，你浴室要怎样？要足够大间呐，你做大理石才会好看呐。哦，第二个，淋浴区的挡水条不要做。我们现在在讨论的哦，是你整间厕所重做的时候不要做的事情哦。那你这时候这个东西就有办法去处理哦。淋浴区的挡水条，这东西不要做。挡水条就这个了哦，长这样。那它的问题你也看出来了哦，久了会发黄哦，然后接缝处黑黑的，有点恶心，这样发霉了。那你也不可能说每天洗完澡你去擦这挡水条吧？怎么可能？所以久了一定会长这样。那它还有一个问题哦，就是凸起来的嘛，所以老人跟小孩会绊到，你应该是不会被绊到，但是老人跟小孩哦，晚上夜间起来尿尿昏昏沉沉的时候，有可能会绊到，那就不要去让自己暴露这个风险。你都在重做浴室，这个钱都在花了呢，哦，没有必要去搞这个东西。然后浴室又是怎样？又是一个到处都是瓷砖跟玻璃的地方，不好了。比较好的方式是什么？就是你看看，你就直接去做淋浴区的下层哦，淋浴区的下层要降板哦，就是你外面是这个高度，然后淋浴区哦低也没有低多少，不是低到一个台阶那么低哦，它可能就低个2公分哦1公分这样就行了，这样就没问题了，你就不需要那个挡水条了啊。我有试过，虽然还是有一些水会泼在外面。但那个影响已经微乎其微，微乎其微到说你就放一个踏脚垫哦，泼出去的水它自己就吸掉了，因为量很少哦，所以做降板，你都在重做了，有降板就要用，就这样，而且降板美很多啊，哦，看起来会非常的漂亮。最后你要知道还有哪些不实用的浴室装潢，接下来我们再来讲说有哪些卫浴装潢不太实用哦，这个我就会归类在你爱做你就去做哦，还是可以做，但我不推荐哦。来，第一个是浴室墙去挖洞去做很流行的叫壁龛这种东西哦，它长这样，就是墙上有洞哦，让你放这些东西，这看起来很高级嘛，很饭店嘛。那它会遇到的状况是什么？就是你的沐浴乳瓶瓶罐罐，它不一定会合那个尺寸啊，那变成说你要合它的尺寸哦，要去买分装瓶，那边倒来倒去，第一二次倒你就觉得很新鲜，我好像日本的家庭主妇很贤惠哦，打开来干干净净、漂漂亮亮。以后就懒得去倒了，就变成这样。然后还有一个问题是挖洞嘛，挖洞要打墙嘛，哦，那防水什么的，那壁龛这种东西为了置物，它会让你多花非常的多钱，还要牺牲空间，就没有什么必要要做。我们去买一个什么外面的浴室置物架，那不是就好好的吗？而且那个还要留那个泄水坡度，不然以后里面积水，完全就是为了美而生的东西哦。除非你的浴室够大，跟
你就是要美，其他你都不 care 的情况，否则我是不建议用壁龛这种东西。还有人为了这个壁龛特别去造一堵矮墙或是什么的，没有必要。那台湾的浴室就已经在小了，你为了那几格储物，你还去把它牺牲空间去把它凸出来，然后只为了能够挖洞，这不是很奇怪的事情吗？那当然你要做，可不可以做？可以做哦。那就记得这些眉眉角角哦，泄水坡度要留。我说那个板子哦，然后那个里头的防水，看当初要怎么做，都要谈好，弄得好好，而且会贵很多。来，第二，壁挂马桶跟隐藏式花洒哦，这两个东西也没有不好哦，因为做起来是真的很美哦，像这样。但它隐藏问题是什么？第一个做起来很贵啊，像壁挂式马桶的报价哦，一般马桶的2倍以上。第二个是难以维修，就是你一般落地马桶坏掉什么的哦，你把它搞给来就好了。那你那个壁挂马桶哦，也是搞给来，但是它的管路都在后面的墙里头啊，就麻烦，就直接要动到墙里面去，就很不喜欢。以前也流行过，就说什么打扫无死角，对不对？可是后来又出现了一大堆有的没的情况开裂啊，因为它就是靠2根粗的螺栓，然后你人直接坐在上面，开裂的事情啊，通通都发生过。维修又很麻烦，维修都是砸墙。你为了这个美，为了那个好打扫，那你要牺牲的东西跟付出的金钱会多非常的多哦。那漏水哦，漏水就算，因为它管路也埋在那里，或是你为了要有一个悬浮哦，你不坐在墙内，你要把它延伸出来，再做一个像矮柜的东西，然后马桶才把它嘟在前面，这样以后比较好维修，有的没的，不用搞成这样，我们就简单干净大方就可以了哦。不然还有可能会发生墙内水管在那边漏水，漏水的话，你浴室你就看不出来，都是你后面的房间出事情了。这边有图片哦，你看会长这样。现在这张图片呢，还被你看出来，就直接是漏水，那表示什么？那表示它前面没有摆东西。如果你的那个漏水的地方刚好背后是你的衣柜呢，你没有移开，你不知道它里面在漏水呢，那就发霉，就是这样很多啦，浴室的雷讲完了，我们整理一下。今天我们讲的浴室不要去做装潢，那我也为你分析了几个好看但不实用的设计，就什么黑色瓷砖黑色水五金，这会有明显的水垢。大理石好看，但是难以保养，跟它极度的依赖大面积的采光，然后那个挡水条，你都在重做浴室了，把它做成降板，真的所以装潢浴室mega 非常的多，你不要看人家弄起来好看，你也去跟最后很容易踩雷。好，那如果你是住在双北地区的话，欢迎你去找那个汉一陈老板去咨询，他们实战经验很多，可以帮你有效避雷，我是真的很推荐。那个有观众去找了，然后也做完了，然后很高兴，然后也有来赖上跟我讲了所以还 OK 了至少还不止3位主动来跟我说就是看了，因为他去找陈老板没先跟我讲嘛，都做完了，然后来跟我讲，所以这样我就有信心了。就是真的有实际案例，然后客户是满意的这样。最后我想问你，你认为浴室最雷的装潢是什么？全透明的浴室，厕所在里面大便尿尿都看得见，很多这些网红网美款会用那个门口的那个浴室门，然后用长虹玻璃就是有点马赛克那样，看起来很情趣。但那个除非是夫妻啦不然的话看起来就是心里会毛毛的。B 没有做干湿分离。C 把洗手槽做在浴室的外面，就是这你也看过就你那个里头只有上大号，就马桶跟淋浴的功能对讲个题外话，就是现在的房地产市场很冷清那让你感到害怕，不太敢继续自产。我的看法是这样先说结论，现在是对高雄市低总价的中古屋而言，教科书级别的巴菲特，别人恐惧我贪婪时刻真的我没胡乱因为高雄市的重大建设跟民间投资跟工作人口都还持续的在盖在成长，都没有停。2026年开始会陆陆续续的启用或是开幕，而且像台积电的正式上班人数嘛，也都还在成长中，还没有完全发酵。以现在的自产周期要出租放生满5年来看现在真的是比去年疯狂的去年还要美的进场时间点，我认真我这种重大建设旁中古屋的流派就是这里好，赚不是最多但是稳健到爆，天塌下来了有预售屋顶着嘛那我都还持续在看呢，你不用怕，因为我们的目标是老了有房也有钱
关税台币升值，就不过是30年自产周期中的一朵乌云而已。安啊，北高雄、南高雄自产中古屋就找台湾房屋美术资讯店林店长处理，赖就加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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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5个 go 哦，加这个赖来慢慢看 PO 给你的房子都挑过都有战斗力的，反正天塌下来了，有预售屋顶着了，我们中古屋真的是非常的稳健安啊，台北市、新北市自产就找肖店长，赖就加小老鼠掰台北直接看低于实价登录的房子。最后请你购买我买房阿元的 YouTube 频道会员，我会挑出能够拉抬房价的重大建设，我的高雄自产作业就直接给你抄，1个月250块钱，自产高雄之前上个保险非常的便宜。你有购买会员的话，就我回答问题会详细也认真很多那通常会用到录音去好好讲，这样没有买的会员我就简答。老了有房也有钱，这个目标才是我们的追求。现在就点开资讯栏加入会员，直接开始抄作业。我是买房阿元，加入会员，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讲八卦讲八卦，浴室啊是非常，你可以这样理解，就是一个室内设计里头最复杂的地方，也不一定是说困难啊，就是复杂，因为它承受的东西太多，而且都很极端比如说水，它会碰水嘛你说厨房也会碰水，但我跟你讲，厨房还没有浴室那么苛刻，浴室会碰水然后浴室里头会动到几乎所有的工种包含一开始的拆除清运然后包含后来的泥作抹墙，然后再来是防水工程，再来是什么配电配管，对不对？你浴室那个时候就会遇到了。那防水也做了，做完以后还要贴瓷砖，因为泥做的事，然后要做天花板木工的事，然后又要上马桶水电的事，然后上那些卫浴面盆等等水舞精有的没的。所以浴室你可以这样的理解，它是所有工种挤在那一间小小的浴室里头一起爆炸真的是一起爆炸。如果水电哪边做爆了，那后面就没办法，就很难处理，你知道？所以浴室真的是很苛刻的环境。除了工种的苛刻以外，使用上也很苛刻。这个没跟我讲，我还没想到嘞。就是说这样就是台北冬天是不是很冷？很冷的话，地上是不是浴室都瓷砖嘛？是不是地上都冰冰的？没错嘛好，那你去看你的水你先把那个洗澡水弄热了以后，你才转成莲蓬头去冲42度的洗澡水 OK 很舒服这样。可是你想象一下你地上那一小块地方已经被你加温过了，因为你在那边等热水嘛等到热，然后你现在莲蓬头一冲下去，冲到其他地方还是冰的地板冬天都这个瓷砖很冰嘛，那你像40几度然后直接冲到冰的地板上去，然后冲到旁边的那个墙面的瓷砖，你看看哪几个材料这样子受得住？就瓷砖可以它会剧烈的热胀冷缩。你是那种冰的瓷砖，你那个42度的热水给它冲女生洗澡更烫，然后这边给它冲下去，那个瓷砖真的很猛。我不知道那是延展性还是什么就瓷砖撑得住。你用其他的材料都很容易出事情。它要面对除了水以外还有剧烈的温差，然后再来是什么？再来是酸碱。应该没有酸酸的话可能是你要储水够的时候去用什么草酸酸性的东西去储，很快就会见效。那碱就多了那跟我讲说最严重的东西是那个女生的那个染发剂，染头发的那个东西，你一摸到真食材大理石那一定会翻车。那你就弄在瓷砖上就这样，它要碰这些热水又要碰酸碱，温差变化要剧烈，它防水还要足够的好所以我会说没有一间浴室敢保证自己的防水100%没有问题啊，除了那个日本的整体浴室嘛，那整个都是塑胶壳的，那就没有问题了那一般泥作师傅他们做出来的浴室都不敢跟你说一生有效。为什么？台湾有地震，对不对？它底下的那个防水有做好，那4级5级地震以上，整个那个浴室的空间被扭转的情况之下，它的防水层怎么办？所以说浴室真的是很难搞。我就在跟汉一陈老板那边讨论说是不是去看一下那个日本的整体浴室到底怎么做的。现在有查他要就是整个进口，没有在部分进口的。我们之前甚至还讨论说是不是可以只做地板就好没有浴缸的那种浴室，我的地板整个用整体浴室我就觉得好很多了。
因为它那个不是整个地板的，它会往上翘大概10公分左右哦，都是弧形的，装水用的壳的意思。我只要那个东西哦，我整间浴室的防水我就觉得好一半以上，就没有啊，就要整体进这个卫浴。然后那个整体进的卫浴哦，目前台湾的问题在你要去做这种整间浴室，那个价格跟请泥做来重做厕所目前是差不多的。所以推广也不算有起来。可是啊，我有看到一个优势，它快啊，非常的快啊。你做1300房2厅2间厕所这样子做完，你看他跟你报多久的时间？半个月吧。他要试水，他要干嘛？然后一道工序一道工序来，而且只有泥做的部分，你要水电，你要配电配管等等有的没的。然后整间房间哦都泥沙灰尘等等，因为它沙子土就是要运到那边啊。可是日本的整体浴室哦，现在价钱哦是略贵于泥作师傅，可它快啊，它多快？它可以2天3天3房2厅就装完了，然后也干干净净的，因为它也没干嘛，它就是进去然后把这些东西都组装好，那就这样了。未来整体浴室应该会是强烈的需求，不然现在泥作师傅缺工缺成这样，不知道我请那个汉一城老板去看看有没有办法，比方说搞个代理啊，或者是怎么样。我就认为隔套收租的人，你应该都是要改成这种浴室比较合理吧，就不用再管漏水的事情。即使发生的那个漏水的事情也很好处理，因为那都什么玻璃纤维嘛，那你看怎么样把它堵起来什么的，就好很多了。浴室真的是我想到我会怕的地方，它的出逃实在是太多了，而且太复杂了，而且随便都是技术工种，我看到我会怕。那一样那今天也是带你来看说，我们在评估一间那个中古屋，我们会去怎么评估的？我等一下让你看到的照片before after 一样就是让你有办法看到一间中古屋的时候，你不会害怕，而且你能够想象出这边被改好之后会长什么样子，不然会错过很多宝藏，你知道吗？好，那我们开始来，你看这个就是我在591上找的案名不重要就是要看中古屋，这是不是很经典的中古屋？就长这样，中古屋的客厅啊AI 改完可以改成什么情况？它可以把它改成这样。我跟你说做得到，而且我来做就行了。这个不是厕所，所以这个东西我都做得到会做得非常的像然后一样来看动画，它动画长怎样呢？长这样，慢慢改，慢慢改就改成这样，还给你一个运镜我跟你说这个就是看好玩的啦，实际上哪有这个空间啊？你看它的空间好像延伸出去的一样，没有啦，它就是你给一个 before 的照片，然后跟 after 的照片，它帮你去生成中间有个动画让你看这样然后一样那第二个我们来看中古屋的厨房，长这样对不对？瓦斯灶台，然后底下橱柜，那它有一点好是它是那个不锈钢，然后它如果是不锈钢的橱柜你去看它的水槽应该跟它台面是一体的我最喜欢这个，就这样。可是它的瓦斯炉就是它直接摆在这上头啊，等等，中古屋就长这样好，那改完以后呢，可以变成这个样子。当然了，你都在改了你应该那个排油烟机上面也会放个橱柜，来遮那个管线，或是你不遮也行就长这样。它这间厨房，我跟你说，我觉得叫很不错咯，因为它居然开窗，你有没有看到？它居然开窗了。好，然后改成这个样子一样我们来看动画长什么样子，看好玩的，没什么好看，对不对？然后这个前跟后差太多，它就会变成这样一闪，然后就全什么东西都做好了，就变成这样啊。这种厨房已经很漂亮了吧？我们现在这个厨房我还看到一个地方，就是它摆不了冰箱，至少它的左侧那边摆不了冰箱，应该是摆在拍照的这一侧随便。然后一样我们再来看下一个房间长这样出现了，就是这个猪肝红边框的这个床垫，这还是双人床的床垫，这样子摆。你哪个女孩子你看到这种中古屋，你有办法想象？没办法啦那我们男生没差，反正我们当兵的时候，中山市库房是比这个还乱还脏，还要我去把它整理干净，我怎么知道怎么弄？那一样改完之后可以变成这样，这样任何人都可以了吧？看起来就很漂亮了吧？对吧？然后可以改成这样，然后一样看动画来，对，动画就是这样子就改给你看翻新的工程，这绝对不是我们现场施工的翻新工程，它只是动画跑给你看，看好玩的。这样你有办法想象吗？这个 before 跟 after
这间房间还不错哦，它开了一个大窗，然后再来我们看厕所，这个中古屋的厕所都长这样，像这个就是一看就知道了，这个就是没有干湿分离的中古屋厕所，你一开就是全湿这样哦，然后瓷砖，然后天花板，这天花板应该也是重做过，总之就是中古屋啦。那改完之后可以变成这个样子，看起来就是顺眼多了。AI 在改一样，你不能你尽信 AI 是不行的哦。比方说，现在 AI 就还是会给你在一个浴室里头，然后去摆一个木架子，这是我们正常人不会去做这种事情嘛。但是它的那个洗手盆跟底下的柜子是有做出来的，然后镜柜也有做出来，还不错。一样，我们来看动画把这个做出来。这间厕所如果拿到我手上，我会怎么做？我一定会做出干湿分离，因为我看它条件是足够的哦。虽然我可能要移水管的位置，那我就明管做就好了啊。难看就难看啊，难看看怎么样去把它修饰掉哦。我一定会让它出现干湿分离。你现在干湿分离总是比较理想，而且那个反正你都要改房子了，这种钱就比较省了。全湿市场接受度还是，除非你租金很便宜。那我们又不行，我们又是要拉高租金的一方。来下一个这个中古屋的房间，哇，这个墙壁这个木皮墙壁看来真怀念，这应该有30年以上就是这样，长这样。那我们经过 AI 改完，可以变成怎么样？一间漂亮的卧室没有问题。那改出来很像就这样。那一样，我们来看动画。又来了，他凭空创造那个空间绕进去给你看。总之就是改造可以变成这样，应该都是做得出来的啊。这样子的房间看起来就已经很漂亮很美了嘛。现在这一个改造后，我有看到几个问题来。第一个，它没有出现衣柜，通常衣柜要么就是摆在墙边嘛，你衣柜应该不会去挡那个遮光，太浪费了。然后第二个，有遮光的地方应该会摆一张书桌它这个也没有书桌，倒是出现了一张单人沙发，还是不错，看起来是很有情调就这样咯那一样，我拍这个只是要让你辨认说，你以后看到中古屋你现场拍照，请 AI 画装潢好的样子，你就说让它变成 IKEA 风格要写实照片，大概就这样子，你才不会错过很多，真的是宝藏，你知道吗？偏偏是以前你要去请设计师，设计师开完会付完定金什么的，你才看得到图所以纠纷就很多嘛。那你现在有 AI，你把它用起来用 ChatGPT 就好了，不然你用 Grok 不然你用什么 Gemini，然后去练习几次，请他画 before after。那你掌握了这个以后，你去看房你完全不会怕，你知道？而且你看废墟你就敢看了，因为你完全知道改完以后能够落差有多大，跟要花多少钱，那你就敢买。来，一样给你参考看看。你最近在找室内装潢公司吗？我查到一个有趣的资料，讲给你听，就是说民众在找室内设计公司最讨厌遇到的几个状况。来，第一个，设计师、承包商收款后跑路，对吗？这确实很糟糕，因为这等于是装潢蟑螂，这就要打诉讼了。可是房子还是拆在那边很讨厌这样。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因为他几千万的门市，在家装潢都是老板自己买自己装的，有那个财务的实力。那现场也有直接可以挑瓷砖、挑板材的地方大门市找得到人，跑不掉。那真的做爆了的话，也兜得了底都还赔得起。第二点是施工不良，日后漏水我都施工了还漏水，这样这也确实很麻烦，因为都住进去了嘛。那到时候为了要修漏水，可能还影响到邻居搞得家里又要变工地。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至少豪宅案子也是敢委托他们去做。那第三点是恶意追加费用，预算严重超支，这个也是很糟糕，就是通常是发生在那种跑单帮的设计师就他是先低价报价，然后把案子接进来，然后后面再一直加一直加一直加，反正我都拆下去了，那你不加也不行，就会感觉像被绑架一样。这个我观众也反映过非常多这种情况。不过我知道有一家不会这样，因为他们就做10几年了那这个案例上
跟那个施工上跟他的售后去看他的 Google 评论评价就知道了。你刚刚看到的画面哦，全部都是他们家以前施工做过的案例照片。接下来我都放完工后的照片给你看。先说结论哦，台北市、新北市地区的朋友，反正就是泸州，他们店在泸州，泸州开车30-40分钟之内可以到的地区。那家里要装修或者自产的要装修，就找这一家室内装修公司先问问看。汉一室内装修，因为我有认识老板，那又加上很多双北的朋友在请我推荐室内设计公司，双北哦，什么老屋翻新啊、隔套啊、老公寓啊、预售屋、交屋要整理要收租的，我就推荐这一家汉一室内装修。汉一陈老板案件经验非常丰富，他给我历年来的施工照片，案场超过100场，照片超过27000多张，我都不知道怎么挑。那加这个 LINE 可以跟助理先描述你的需求，甚至直接传屋况的照片，初步谈一谈之后，应该就会去丈量了。室内设计是这样，就你找谁不是找，就是找而已嘛，就是怕被骗，怕被敲而已嘛。那我推荐，我信任汉一陈老板。那你的房子要装潢，那就找汉一室内装修，先加他们先去问一下。双北装潢就找汉一室内装修，买房阿元推荐，总是比在外面乱找还要安全一点。现在就加 LINE 的 ID 是小老鼠HANYI 汉一。